考活动五之二，知化反应。一，一试管中加入两毫升乙醇，并以手扇闻气味。二，另一试管中加入两毫升乙酸，并以手扇闻气味。三，将乙酸倒入装有乙醇的试管中，并加入三滴浓硫酸。四，将混合溶液的试管放入烧杯中，隔水加热至60°C。并用波棒搅拌3到5分钟，五，反应完成后加入5毫升的水，观察液体的变化。并以手扇闻气味，比较反应前后有什么不同？想一想。一，乙醇与乙酸各有什么样的气味呢？答：乙醇闻起来有特殊刺激性气味，乙酸闻起来有酸味。二，产物加入水后产生了什么变化？气味跟反应物是否一样呢？答：产物加入水后，试管中的液体会分层，上层为反应后产生的脂类，下层则是未完全反应的酸与醇。脂类的气味与乙酸、乙醇皆不相同。